家好，欢迎来到学生计算新年会，我是今年的总招 Mouse。在过去呢，学生之间的交流不易，于是产生了这个舞台。我们透过学生的舞台、学生主办、学生演讲、学生聆听的方式来促进大家的交流。我们开源的精神以及动手做的能力，那希望可以改变这个世界。接着向各位介绍各式的 CCon 活动。首先当然就是今天的 CCon 年会，还有我们每个学期都会举办的黑客松，当然还有教学工作坊。那教学工作坊我们在去年的暑假举办了连续5天的 Summer Workshop。去年的年底也与政大资科系响应 Out of Code， 让4到104岁的学生们都可以理解程式的奥妙。在上个月，我们也让大家深度的了解社群的文化。那接下来要讲讲我们去年的 CCon 营队。去年的夏令营，我们有不少优秀的学员，有国中生一直到硕二，有国中生今年也成为了 CCon 的讲者。当然，还有在我们各地的定期聚。首先，台大开源社，桃园的部分有中央大学、原治大学，新竹有交通大学，台中有逢甲大学，台南有成功大学，当然少不了花莲的东华大学。接下来请大家别忘了加入我们的脸书社团，以及当然非常欢迎各校学社团与我们一同开设定期聚，请联络我们。除了台湾的活动之外呢，我们很高兴在今年6月会在香港开源年会与大家见面。那当然有今天的活动要非常感谢非常多的人。接下来要介绍我们的共同主办单位，有自由软体铸造厂、开放文化基金会，协办单位有科技部云端预算资讯安全与开放软体研发应用计划，还有我们的中央研究院资讯科学所、国立交通大学资讯工程学系、资策会南区产业服务处、师大附中网管小组。金级的赞助商有联发科技、E2 知意图、 VivoTech幼生研究基金会、 Geek Cafe、 Lifehouse Inn。 银级的赞助商有 AppWorks、 五倍红宝石、广达电脑。也特别感谢许多单位给我们支持。我们的会议伙伴有台湾骇客年会 HeCon， 也非常感谢媒体伙伴以及今天前来现场采访的记者朋友。当然也有许多好朋友们支持我们参与个人赞助计划。接下来要介绍今年年会的主题。今年年会的主题是 The True Hackers。 那大家一定会觉得奇怪，怎么是骇客？骇客这个词 是起源于1960年代麻省理工学院人工智慧实验室。那在初代的骇客，因为他们资源贫乏，在资源贫乏的情况下却能写出精简却强悍的程式来改变这个世界。其中吹哨者、资讯安全、 Maker 运动以及自由软体运动都是骇客精神的一环。那要特别的预告，在今天的年会，我们在第二会议室有专门分享自安领域的骇客精神。那所以今年的年会我们要探讨的是骇客的精神价值。 OK， 好，那接下来我们要介绍今天在年会的议程空间。首先大家在这个地方是国际会议厅，还有第一会议室、第二会议室以及远距会议室。接下来要宣导在会场内的注意事项。首先，你在入场的时候拿到的识别证，请全程佩戴，并写上您的大名。
电子产品仅静音或是调整为震动。那我们现场有提供无线网路以及有线网路，请友善使用。会议厅内禁止饮食，但是大家可以在会议厅内喝白开水，但请注意您的水瓶必须要有杯盖。那空的纸杯可以带到会议厅内，纸杯请重复使用，我们爱护地球。请我们身为一个优质公民，那我们不霸占座位。当然要提供一个友善的年会，我们今年制定了 Code of Conduct， 请务必参阅我们的网站，上面有相关的规定。那如果你违反的话，将会被我们驱逐。当然今年一样有 IRC 互动聊天室，请透过 ccon.org/webchat 连线。如果有任何疑问可以到服务台。那特别的提醒大家，今年在压轴的时候有 Lightning Talk， Lightning Talk 是3分钟 的短议程。那在议程快结束的时候，3分钟一到， 你的麦克风就会被静音。那如果你有兴趣报名的话，可以在待会10点的时候卡位。好，那当然我们在线上有现在正在观看直播的观众，他们一定买不到 T 恤，因为只有100件。那请大家待会如果有兴趣收藏我们的 T 恤的话，可以到3楼购买。接下来是我们现场的第二个好康，大家应该有拿到这个吧？那有没有人已经贴到电脑上面了？可以举个手吗？啊，这么多哦！啊，谢谢支持。好，接下来是第三个好康，那要 live demo。Never live demo。好，那待会在现场可能会有我们的工作人员给大家 iPad Touch， 来拍一下，看到吗？好，那我们要做的动作很简单，我们打开相机，然后啊，打开相机当然要拍照啦，来来来耶，一二三。那会发生什么事情呢？你的照片就会被我们播在这边，所以如果有工作人员给你我们的 iPad Touch 的话，就可以请你拍拍照。那当然用完要还给我，当你用完当然要还给我们啊。如果你拍完照也可以给下一位朋友，对对对。好 ，Live Demo 到这边。好，那为了让今天来到现场各位知会票价，那记得一定要认识左右的好朋友，那也要好好的玩，好好享受今天的议程。那希望大家今天都可以获得满满的能量，谢谢。